空拍机在空中来回穿梭，就怕山林里还有残余火苗，因为五天来的大火已经把森林烧得一片光秃秃，再靠近一看，如今已经变成这副模样。地面上散落许多烧完的枯枝落叶，还有烧焦的灰烬，混杂着焦黑泥土。沿着山边往下走，发现原本茂密的树木野草都已经盖上一层深色黑炭。高雄内门区12号发生森林大火，足足烧了五天才被扑灭。研判是因为高雄太久没下雨，导致天气干燥，火势才会一发不可收拾。总计燃烧面积达到284公顷，大约是280座足球场。特别针对昨天晚上我们最后扑灭的这个火点，我们在持续的拉一些水线，然后去把它再浇湿一点，降低它的温度，也以避免它的复燃。所以基本上这场火到现在为止几乎是已经完全控制。因为消防局几乎动员全市的警消人力上山打火，才能逐渐控制火势。但就在前两天，大火差点波及到山上人家，让市府立刻宣布紧急撤离。啊，知啊，等下快啊，等下顺啊，几爱过啊，几爱过啦吼，所以。也会为嘛是拢来到要街条边啊，人员都平安啦、啊，状况昨天晚上已经解除了嘛，他们今天可能就陆续回到他们原来居住的地方了。一场大火把山林地烧个精光，所幸没有造成人员伤亡，警消也会持续勘验现场，要调查详细的起火原因。镜新闻林佩腾、谢嘉玲采访报道。立刻下载镜新闻 App， 一手掌握新闻时事，尽善尽美，尽好新闻。